大家好，上次我们介绍两种保护系统，那分别是 True Power 跟基于电压保护的 Limit 这两种形式呢。我们今天接下来介绍另外两种保护系统，一种是基于电流的保护，跟Peak Limit 的保护。那我们今天为各位介绍这两种保护系统。好，那上次跟各位介绍两种保护系统，今天我们接着跟各位介绍基于电流的保护。那什么是基于电流呢？就是它的电流会帮您锁住，那在八欧姆的条件下工作。好，那我们这种用途都用在广泛用在，比如说您的高音的喇叭保护，还有超低音都非常适合这样的保护啊，因为您当你的高音或者你的超低音的电流发生异常的状况的时候，它会适当的给予您的系统予以保护，那这是非常好用的一个保护系统装置啊。那我们只需要在这边输入它的瓦数，假如说我们今天保护这支高音呢，它的RMS 是100瓦，只要在这边输入100瓦，它就会针对这一支喇叭，它只会输出100瓦的电流，好，然后在八欧姆的情况下。那如果说你有四支高音喇叭，是不是乘以四呢？我跟各位讲是错的，不是乘以四啊。你要首先乘以四没有错，我这样子跟各位讲会比较清楚一点。四支喇叭400瓦，好，那这是什么情况下呢？它是在八欧姆的情况下400瓦，可是在两欧姆的情况下，你必须耗损掉四倍电流。所以你必须要再乘以四，所以就是1600瓦啊，这点各位要特别注意。那原厂在这方面呢，它写的并没有很清楚。那我会跟原厂去沟通这部分问题，看以后是不是在程式上面做修改，让各位比较简单易了的可以明白。那我这个是透过示波器呢去做测试之后得出来的结果，那这个也是研究了蛮久才知道有这样子的问题存在。好，那这边就是跟各位介绍基于电流的保护。好，刚跟各位说明，我怕我讲的不够清楚，我们在黑板上面，我再重新跟各位介绍一下啊。刚说的那个基于电流保护呢，它的条件是在八欧姆，就单支喇叭的情况之下。但四支喇叭要并联的时候就不是这么回事了，我跟各位解释一下。假如说我们今天一支喇叭在八欧姆的情况下100瓦，好，那我们今天有四支的话，我们要乘上四，它等于400瓦。而这个时候它的条件呢，它还是在八欧姆的情况之下，因为那个扩大器它的计算是以八欧姆去计算。那我们要考虑到在四支并联的情况下的时候，电流会产生四倍，我们不要把这个条件算进去，所以就是必须要400瓦再乘上四倍电流，就等于1600瓦。好，这个时候它才是在两欧姆的负载下所产生的电流保护。好，那我们来验证一下刚才我们在黑板上面的计算的方式有没有得到印证啊。我们在这边输入1600瓦。好，我这边输入1600瓦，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示波器的电压的变化。好，那这边它的就是做均方根子，就是 RMS。 好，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电压是落在大概 28.28 伏左右。那它这个负载的情况下是在2欧姆，所以我们知道电压的平方除以电阻就等于是瓦数，所以各位可以算算看28伏去它的平方除以电阻2欧姆是不是等于400瓦。也就是说我现在2欧姆的情况下有四支喇叭，每一支可以负担到100瓦。好，这边就是跟各位介绍基于电流的说明。好，谢谢各位。好，那 PowerSoft 的它的保护系统呢的最后一道防线就是 Peak Limit。 Peak Limit 在我们的PA 的系统上面是很重要的一环，因为它我们知道喇叭在正常的运行的时候，这个是 RMS 正常运行的时候，它是这样的动作。当
舞台上面有一支麦克风倒掉或者是 feedback 的时候，喇叭它会产生一个不正常的运动，那这个时候它有时候音圈会被打歪或者是卡圈的情况就会在这个时候发生。好，那有的时候甚至瞬间的电流太大也会产生它的线圈在瞬间的熔断。好，这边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熔断的一个点，那要避免这种情况的话，那我们就要设定peak limit。所谓peak 就是它都是在瞬间的情况下极短的时间，但是各位要知道这个极短的时间呢，它有可能就会摧毁你的喇叭系统，所以这个设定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刚刚有讲到说这是它的最后一道防线，那我们前面可以选择可以三选一决定我们的RMS 的保护系统，那后面呢 ，peak limit 呢，我们如果启动的话，这样就是有双重的保障啊。那我们知道，如果说是喇叭是 RMS 在400瓦的情况之下呢，它的音乐功率呢，就 program 呢，它就有800瓦。那peak 的话就是1600瓦。那1600瓦经过功率转换电压的公式去计算的话，大约是113伏。我只要在这边打上113伏，我这边记得要启动，这样它就是完成喇叭保护的设定。那各位如果说不了解这个电压的关系的话，在 PowerSoft 上面它有一个说明书，有一个兑换表，你可以按照那个自己去做换算您的瓦数，这样您只要针对您的系统在这边做设定就可以了。好，以上就是跟各位介绍 PowerSoft 的保护系统。PowerSoft 这四种保护系统为各位介绍完之后，相信您对这些保护系统有更深层的一个了解。那这也是目前在市面上扩大器的保护做的是最完善的一种保护措施，在您的出租工程的应用上会有更深一层的保障。好，那我们下一次呢为各位介绍PowerSoft 的另一个很厉害的一个特异功能，Denting Control。那我们下次再见，谢谢各位。